部分很多比较那种比较 high level 的一些 agent 啊，一些 AI， 大部分都是往右边去靠的，包括像 DeepMind 啊什么的，几乎都是往右边的那个 Opalis 去靠。那可是 Opalis 其实有蛮多问题的，它也很容易 diverse 啊，它很容易就是学不到东西这样子，所以这张就是讲说要怎么处理这些问题。啊，这个的话是我从一个 YouTuber， 就是他叫什么莫凡，应该有玩过强化学习，应该都知道，就是他的影片，我觉得做的蛮不错的，就是又是中文，所以蛮喜欢的。好，然后这是这样开始是那个就是那本书里面的一些内容这样子，然后。他是讲说这个 Opalis Learning 主要有两个比较大的问题，那就是说这个我们要 update 的那个 target 它是不是很固定的这样子，然后另外一个是在这个 update 的分布其实也不是很固定这样，就是这个分布其实是不一样的，你的要 update 的 distribution 跟你要学的 target 的 policy 跟你要给就是这个 distribution target policy 的 distribution 跟你的那个事件你再给出这个 state 的那个的 policy 是不一样的这样子，对，那这两个是主要比较大圈的那个 challenge 这样。那这边的话，它有建议两个方式，一个是 important sampling， 那 important sampling 其实之前就是前面几章应该都有讲过了，就是它主要就是说我那些其他我现在要学的这个 target state， 我希望我给出来就是其他那些人的 state。跟我的 target state 要越近越好这样子，那我把那些东西让它 weight 大一点，那跟我的 target state 的 target 的 policy， 比较不相近的那些比较不可能出现的 state， 我把它越小越好。啊，另外就是这一章主要要讲的那个 functional approximation 这样。好，然后先讲一下这边主要都用到这个式子啦，那这个式子就是 semi gradient 的一个 method。那 semi gradient 的话，跟 gradient 就是我们跟那个 gradient descent 那个方法那的差异，主要就是说它把 v 跟 q，v 就是 state value， 那 q 就是 action value， 那它把 state value 跟 action 那个 action value， 它用一个 weight 去表示它这样子，然后我们在 update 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直接对这个 w 这个 weight， 然后做 update， 就直接对它做微分这样，所以它不是。那个就不是直接的 gradient， 它是 semi gradient 这样子，对，然后有看到这个，好，这边就是它的主要的一个表示式，就是你新的 update 可以用旧的，然后加上，那这个就是我们今天主要要讲，就是说我对这个 value function 做微分，那这个这时候的 target 是那个 value function 嘛，那但是之后再讲到说很多他们会用很多不同的 objective function 当做。这边要围的对象这样子，对，后面会讲到，就这张主要是在讲这个东西。那这边的话呢，这个的话还有加 important sampling 进来，对，这个 one state， 然后在因为 for 这个 state 的 update 的话，它有加这个就是 important sampling 进来。important sampling 就是这边可以看，就是我希望我这个东西跟这个东西，这个 pi 是我的 target policy， 那 b 就是我得到 state 的这个 policy， 我希望他们两个越近越好这样子。然后，对，那所以这边的话就是这个 update 的方法，这大家之前都看过啊，就是就是那个 TD error， 然后对，就是实际的 error 减掉那个。对，对不起，请问一下，那个 weight 我有点搞混了，所以现在 semi 的意思就是有那个 weight 的意思，是不是？对，就是你可以讲，原本的话就是我这 value function 我没有这个 weight， 以前是一个查表的方式，就是我。这个 state 就是查到的这个 value 是这样，那现在我每一个 state 都可以用一个 value， 就是一个 weight， 然后做模拟这样子，就有个线性关系这样子。它这个 state 的 value 跟它的那个 w 是有线性关系，不一定线性啊，可能有一些也许非线性啊，一些 quadratic 的都可以。然后这个就它是一个 w 的 function 这样。weight 是随时间改变的，对不对？就如果以前不是 semi 的话，就是从头到尾都一样。这个 weight 的时间改变，这个有点 tricky， 它其实是你这个 t 可以把它想象是说它每一次 update 的次数这样子，对，每一次 update 的次数，就是说你的 update 的时间 t 加一，只是说我下一次的 update，t 是这次的 update 这样子。就是之前那个 value function 在还没有对一个 policy 稳定，就是
你做一个 policy， 本来它有个 value function， 然后一开始我们去估的那个不是正确的，然后你要是慢慢让它稳定下来，对，然后它是一个函数，或者你可以说它写成一个表，然后它现在只是说它建立一个参数，建立一个函数来描述那个函数，建立有带参数的函数，好，例如说线那些特征的线性组合或者其他，对，那选的那些 basis 不变的话，一开始估的参数也是比较随便的，然后对一个 policy 来讲，到最后它要变成的确是那个 policy 的机制的话，也是要一段时间去收敛这样子。Okay. 还有那个字 episodic 在这里是指哪边？这个这两个讲说是我玩一次一次的玩啊，一次一次的玩呢，它就会有就是这样子去表示。那它这个的话就是比较，我每一次的玩嘛，那我的就是用那个 Bellman equation 的话，就是说我的 t 加一跟 t， 那这个的 reward 会差一个 gamma， 就是我给它一个 discount。那你这个回合可能有限次数这样子，就是你这个回合是有限次数的，所以它变成你这个 gamma 我需要给它一个 discount， 就是我这一次的 reward， 我下次的 reward 影响到这一次的可能会有个 discount。那这个 continuous 跟 undiscount 就是说，它在玩的时候，这个回合是有点像是无限长的，所以你基本上你这个给这个 discount， 你到最后你那个会 decay 掉这样，所以它就不会给这个 discount， 它用一个平均的这个 reward 去代表这样。平均的 reward， 对对对。上一个时间的平均的。这个的平均 reward 我其实不是很知道它的意义，不过这个的话可能是，想一下哈。maybe 就是从以前玩到现在，有点像 moving average 吧，就是一个玩可能游戏平均下来的一个 reward， 这样之前前人的 reward， 这个这边他还没有写的那个，对，我不知道，他就是这个是一个持续的那个，就是他没有加，他不是用加 discount 这个方式，这个就是上次的 reward 嘛，然后减掉那个他给的那个 value 这样。对，好，那我就继续往下哈。这边其实现在是第十一章、第十章、第九章，其实大家有讲过了，第十章有先讲过这边的方法这样子。然后这个的话就是它是 action 的 value。那这边其实我拿这个两个讲，就这边之前都讲过，但主要拿这个来讲，就是刚刚这个 state 的这个 state 的 gradient， semi gradient 的话 ，semi gradient 它其实是有它有做这个important sampling， 但是在这边的话它是没有做，在 action 这边它在 update 这个 Q 的时候是没有做这件事情。那理由是因为它的书有写，理由是因为说它在 update Q 的时候，因为你每一次做的事情那个 action 都是给定的，就是你的 target 这个 AT 都是给定的，那它不会，我不需要去加总所有的 A 这样子，所以它就没有去做这个 important sampling 这样。我不知道这样讲对不对，或是有什么问题，或者有问题可以随时电我没关系这样。对，需要靠大家的指正。因为这边其实念起来也不是很，我觉得我没有念得很清楚啊，对，有些地方。对，然后但是如果是在这次都是 one state 的状况，就是比较bootstrapping 的方法。那假如说如果像 Monte Carlo 的一些方法的话，那因为它是 multi state。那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我就是都要考虑那个 important sampling。important sampling 其实还蛮重要的，因为它就是简单来说，它就是希望你的 distribution 跟 target 的 policy 越像越好这样的。好，那下一页。那这边就是它这个书其实花了蛮，这一章其实花了蛮多时间，作者花了蛮多时间在讲这个 of policy 为什么它会 diverse， 它用了很多很简单的方法。那我就都挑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我自己看得懂，然后你马上就可以算得出来的方法。那这边用刚刚的那个 TDL， 它现在这张图的示意就是说，现在两个 state， 那一个 state 它的 value 是那个 W， 一个是 2W， 就这样这么简单，两个 state。那这个 state 到这个 state 它中间是没有 reward 的，从这里到这里是没有 reward 的，它用一个最简单的 case。那你用这个 case， 用刚刚的那个 TD。就是 TDL 去算的话，那它就会是这个式子。那你用那你在 update 的时候，
就这边嘛，然后经过一番计算，它就会变成这样子。所以这个有兴趣再看一下。对，那现在在讲就是这个的话，可以看到，假设我这边这个式子，这是 W T 加一嘛，然后这是 W T。今天如果我把这个啊，一般来讲，我伽马可以设个0.99啊什么，就是一个 discount， 然后我们这边就设一，最简单设一。然后这个 alpha 是 learning rate，learning rate 设0.1。你如果这样设的话，你就会发现你的 W T 加一 always 都会比你的WT 高，然后你在不断的 update 的时候，这个 W 就会爆炸，你的 value 就会爆炸。对，就是它是用这个例子啊，就是如果 gamma 是1，然后 alpha 是 0.1， 那我 W0 一开始是 10， 那我的 W1 是说经过一次的 update， 经过一次 update 变11，然后你这个 TD error 的话，原本旧的 TD error 是，想一下，原本旧的 TD error 好像是10啊。然后新的 TD error 是还是，等一下，时间，哦，哎你们好，好像是，12，哎，这边有点写错，这应该是新的那个 TD 的这个 stage， 总之就是你这边你这个是10的话，那你 update 一次会变成11，那。你这个东西就会不断的，这个 TD error 也会，你 TD error 原本你是希望它经过这次的 update 变小了，但是你可以看到，假设 TD error 好像是两个相减啊，对，两个相减，然后如果相减的话，原本是10嘛，原本20，原本相减是10，那你现在是22，然后减掉11变成11，也就是说你在 update， 就是你经过一次 update 的时候，你的 TD error 反而一直增加。所以基本上就是你这个东西，如果你一直 update， 你的 TDL 就会不断的增加，然后到爆炸。其实可以看这个式子就知道，看这个式子，这个式子就知道了。那所以这个就是一个 of fallacy 会爆炸的状况这样子。W 是它的那一个地方的 value 吗？对，它就是 value， 你可以把它当 value， 对，它就是一个跟就是 W 是一个 weight 嘛。对对对。那它实际上的 reward 是一个什么？他这边是没有 reward， 他这边就是他就讲起来 case， 从这个 state 到这个 state 他是没有 reward 的，也就是他这有点是很 artificial 的一个 case 这样子啊，当然我比较不会是这种情况的，主要是随便讲 artificial 的 case 会爆炸的 case 这样，对，好，下一边也是一个 case， 那叫做贝尔的那个 counter example， 他也是讲一个会爆炸的情况。他这边的话就是这里有1、2、3、4、5、6个 state， 然后这边有一个 state。你看到这个里面这个什么这边很小，对，不太清楚。这是2W1+W8，2W2+W8，2W3+W8， 然后每一个都是它的 weight。然后这边的 U1， 它的这个 state 到 state 的那个 transition 它是没有 reward 的。然后这个它的 policy 的话，就是说从这边到这边的solid 的话都是，看一下，哦，这个的话是它的这个拍的话，就是在它的 policy 都它都会走实线，这边就是都是一这样子。然后这个 B 的话就是你我怎么讲？拍的话是 target policy，B 的话就是我产生这个 event 的这个 policy 这样子，一个词我忘了叫什么，对。然后这个的话就是你，它这个，我产生这 event 的话，我会倾向说我有1/7的机会走虚线，然后1/7的机会走实线这样。对，但是如果说你这个实际你 target policy 你希望学的，应该是说它就是都是走实线的。对，那这个 reward 的话，那假如说这个的 value 的话，最好的话就是当 omega 全部都是零，因为它其实是没有 return， 没有 reward 嘛。所以其实这个的话，它这个每个 state 的那个 value 最好都是，就是如果要让它就是它等于是一个 exact solution 啊，等于可以 exact 解的，那全部都是零就好了。这个的 true value 方面就是说我这个假设这个状况是可以 exact 解的话，就全部都是零，所以这些 W 全部都是零就是 exact solution 这样，那这边的话就是 W 是零，可是实际上他用刚刚那种 TD error 的方式去模拟的话，就会发现下一张图就是一样，就是你的所有的 W 都爆炸，
就是会有打边爆炸的状况这样。对，右边这个是它是用 dynamic programming 也会爆了，那左边这个就是它是用 opacity 的 semi gradient 的那个 TD， 然后用 TDL 下去做，然后就会爆炸这样子。然后他这边 到这边就是他讲完说一些会爆炸的 case， 然后接下来这个什么 deadly trial head， 那个这个 trial head 是什么？我去查，就是翻译好像什么三合会，它就是三个东西在一起这样子啊，对，就是致命的三个要素这样。那这三个要素就是他讲说这三个要素就是看一下，他是说只要这三件事情很容易让我这个 training 它很 instability。然后也很容易 divergent， 对，就很容易去在 train 的时候就发散，像刚刚这样子，就是 omega 爆炸啊什么东西的。你在做这种 reinforcement learning 还蛮常遇到这样的状况。那这三个其中一个就是你如果就是第一个是那个你的 function approximation 不好的话，那 function approximation 就有很多，就刚刚的那个 value function 啊，你在怎么样去用那个 omega， 就是用那个 w， 用那个 weight 去 approximate 它这样子。那如果 fastmate 的不好，可能就造成一些问题。那 bootstrapping 就是，反正我一步一步跳，他可能会觉得，就是比较没有相对来，你一步一步的，比如说 TD， 你在做那个 TD learning 的时候，你一步一步 learning， 其实没有 Monte Carlo learning 这么好，因为它比较不稳定，对，它相对来讲比较不稳定。你 one step learning 跟 n step learning 就是 one step learning 的 training 就是它比较不稳定这样，对，因为它可能会认到一些奇怪的东西，这个也蛮合理的啦，对。然后另外一个就是 opacity training， 就是当你的 target policy 跟你的要学的那个，就是你要学的 policy 跟你拿来就是产生一些状态的那个 policy 不太一样的话，那其实这些，啊，这也是蛮容易就是 divergent 这样子。对，那他的这边这都是书上写的，就是说如果其中有两个 deadly trial 的，如果是有出现的话，如果两个。那不是全部三个都出现，那他说这个 instability 可以被避免，其实我觉得就我不太懂他的意思啦，不过 anyway 就是说反正我尽量减少一些事情嘛。那他下面的话就是说这三个东西我哪些可以去避免，就是我不要去做，基本上第一个是不能不做 function approximation 不能不做，因为 你不可能你在实际上认那些东西的时候，你不可能都会是靠查表，你一定每个 value 一定都要有一些 weight， 比如像我们用 deep learning 嘛，它就是它的 weight， 一定要有一个 weight， 所以第一个可以不做。那第二个的话可以不做，我们可以用 Monte Carlo 或是用 unstable 的方式去解决这个问题。那第三个也可以不做 opacity， 它其实花很多时间说 opacity learning 其实我可以不用去做它，因为我 unpolicy learning 基本上可以解决所有的问题。那为什么要 opacity learning？ 因为 opacity learning 在近代的一些在 train 那些近代，在 build 一些近代的 powerful 的那个 intelligent agent 的时候是很好很重要的，因为你不太可能用一个人的，你可以想象就是说你不太可能只用一个人的经验去做处理所有的状况，我如果说我可以平行的去学习的话会更好这样子。那这个的话是 DeepMind 的一个 paper， 我只是看到这个在这段文字我想到这个 paper， 因为之前有报过就是在研究室有报过这个 paper。 那这个东西的话是讲说它之前 A3C 的话有个 actor 跟 learner 嘛， A3C 的话 actor 跟 learner 他们互相交换的只有 gradient， 就是我 actor 学到的那个 gradient， 然后传给 learner， 然后再 learner 全部集合起来，然后去学这个东西。那这是 implant， 这是一个重组式的训练，就是说他不是传给他 gradient 的，就是我把所有观察到的东西全部都传给这个 learner， 每一个你就很像是每一个人，每个 actor 就负责去玩游戏，然后玩完的游戏把所有的东西传到这个 learner 里面去，让 learner 去做学习。那他这个效果可以说就是效果比 A3C 还好很多，因为 A3C 的话其实传到你可以想象他传的东西不是他的那个 actor 的 observation， 他是已经经过了那个就是经过处理，然后得到了那个 gradient， 然后传到这边去。那这个东西更直觉，就是我直接把我的观察直接传给这个 learner。对，那它就是一个很典型的 opacity 的 learning， 因为你这个 learner 在学的这个 policy 跟他们在玩的这个 policy 肯定不一样。对，然后他还可以 offline 的，offline 就是说他实际上在做的时候，其实很多个 CPU 嘛，然后跑，每一台在跑，然后他就不断的跑完之后就传给他，他接收到一定的东西的时候，我就做 update，
接收到一定的 observation， 我就做 update。所以你肯定这些东西跟，然后 update 完之后，我再把我这个 policy， 再把它可能看是 update 给这些 actor 这样子。这所以这些 actor 的那个 policy 跟这个 learner 的这个 policy 肯定有一些 delay， 这样就是他们不会是同一个 policy。对，所以啊，这就是一个 old policy， 说他就说这个 old policy 这个东西我们还是要去做，然后还是要去解决它问题的原因这样子。对，所以这一场他就突然跳出来讲了这个东西，然后后面才讲他的一些那个 function approximation 这样子。所以这个是 multiple actor one critic。One learner 这样，他的这边的 learner 假设等同 critic 吗？还是不一样？嗯 ，critic， 我想一下哦 ，actor critic， 好像对对对，应该是，对，应该是，等一下，等一下，我确认一下。actor critic 的话，他因为这边看那一个 observation 是。看起来是对的，就是 actor，哦、对，但是 actor critic 的话，它是 stack 的 B， 不确定它有没有传那个 critic， 我不确定它有没有传，在传的时候，它这个 observation 有没有包含那个 stack 的那个 value， 因为 critic 我们可以想是一个 stack value 嘛，对，那它好像也有把它传过去这样子，就是它把 act 就是那个 actor 的那个。就是除了传 state 以外 ，actor 拿到的是 state 嘛？我每次在做不断 update 一些 state， 那他在 update state 的时候，还有 update 那个 state 的 value 这样子，那 value 很像是 critical 嘛？那他好像是两个在做完的时候，两个都传过去给他。对对对，原本是他做完之后，然后算完那个 gradient 才传给他，现在是做完得到那些 state action 的那些 pair， state action 还有 value 的 pair 的时候，那我 得到一堆，我就直接传给他这样子。其实这个方法，我觉得它虽然是后面才出的，可是其实它应该是要比较直觉容易想到的，对，对啊，对啊。现在 DeepMind 都在做这些相关这种 parallel 的那种 learning 这样子，就是各种那个，像之前也有一个什么 PBT， 在这边有 PBT population based training， 也是用它也是用很多个 worker 啊，很多个在做，它这个是 fine， 这个是 for 那个 hyperparameter fine-tuning， 每个 worker 带不同的 hyperparameter 去 fine-tuning 这样。然后也是做很多类似的东西，对，好，然后左边这张图是这个啦，然后右边这张图就是说我还可以很多个 learner 这样子，然后我把每个 learner 得到资讯再做一些那个，对，所以是用在那个 neural architecture 设计上面，不是，这是打 game， neural architecture 那是另外的，对对对，这是拿来打游戏的，所以这个的，我这边，好，这边没有把那个这个这好像是打某一个游戏，有点忘了，我陪我截录的时候没有截好。打某个游戏的那个就是 test score 这样子，这个好像也有拿去打星海，那现在打星海的都还蛮厉害的，对，可以看跟那个 A3C 算是一个 stale， 之前的 stale VR 嘛，那跟 A3C 比还是就好很多这样子。那接下来这边就是开始进到这一章的主题了，可是这边我就读得非常的不懂，所以有什么那个的话，有几个我几乎是完全不知道在干什么这样子。对，那我慢慢我试着就是把我读懂的然后介绍一下。那如果说有大家如果有也有读过，然后就是可以帮忙解释一下这样。那这边的话就是他定义了几个名词啊，那他定义了这个就 value error 就是。这是 policy， 这真实的 error， real 的。那我希望我这个东西跟它越近越好。哎，这个很直觉。那这个的话就是 TD error， 就是我希望用这样子的方式，我希望用这个 error， 我把这个 error 降到最低的情况下，我希望可以学到这个 value error。对，我希望可以让，我希望透过这边都是 objective 的一些error， 那我希望透过我 minimize 这些东西。因为我不知道我不知道怎么直接 minimize 这个嘛，或是说也许这样直接不好做，所以我透过一些 objective， 然后我试着去把这些 objective， 然后做 minimize， 然后我希望可以让这个东西越小，就是两个东西越接近越好，最好是零啊，就是我这个 value 跟我这个真实的 value 是一模一样的这样。那这个是TDL， 这大家都知道。那这个的话，这边我这边写错，我好像写错。Bellman 是 BE 还是 BA？
E 吗？E 哦，那没写错好。Billman Arrow， 那这个的话，主要就是可以跟这个有点像，但是它主要就是把，等于是在我在算的是，我现在这个只有算一个算是一个 state 这样子，一个 state， 然后一个是一个 weight 这样，一个 state 啊，然后它可能做了某些 action 还是怎么样。那这个的话，我是算这个 TD Arrow 的期望值，也就是我会去。可能找很多的不同的 state， 这个只是算一个 state， 那但是这个的话，我可能就是要把每个 state 都考虑进去，这样我是算期望值。对，这个 Billman Arrow， 那这边的话主要就是讲这个 Billman Arrow， 它主要就会用这个东西当 objective， 然后后面会讲，就是把这个东西当 objective， 然后拿去做 update， 做那个 weight 的 update 这样。然后这是mean square 的 Billman Arrow， 那这个我就不太懂了，可能就是如果有懂的可以帮我解释一下。那我讲一下书上怎么写的。书上是说这个叫做 Projected Billman Arrow， 那它这个东西是什么？我换到下一张图。它现在是说我这个 Billman Arrow 其实可以把它想象是说这个有一个 Billman 的算子 ，Billman 的 operator。那这 operator 的话，就是我不断的去 apply 到这个 valuant 上面，然后我可以得到，就是我不断 apply 到 valuant 这个 VW 上面。然后 apply 到最后，它会得到一个 v 派，就是我一直 apply 过去，我就会得到一个 v 派这样子。对，那它有个类似反向的，就是这个 Billman Arrow 可能反向的一个算子这样子。我不断 apply 过去，我可以得到，就是我可以把这个等于是把这个东西就是弄回来这样 project 回来，那不断的 apply 这个算子，最后会得到这个东西，这样就是 projecting 的什么 Billman Arrow 这样。是这边我看不太懂，因为他数学没有很，他就是给一堆那个 linear 的那些 map 这样子。对，可以看一下那个，行，在前面，这边，那他其实也就是写，这边是 Billman Arrow， 对，他就是写。就是透过这样子一个 project， 然后其实我看，其实看不太懂，就是有一个 projection matrix 这样子，对，然后，你说哪一个？就是刚刚的，那个因为我随便讲，我没有看到、那個。你说这个图吗？对，就是我们更新 W， 更新那些权重，然后。就是我们更新的依据是那个 value 它对 W 的。我想是，因为它这个 B 派，这是 value。对对对，那个 B 派它是写成这个，它有 B 派的格式写成像这样子，那它其实是用这个东西去做类似 update 的东西，没错，我觉得应该是这样，应该是你讲的意思，就是它不断的去做。对对对，啊，所以它这边下面这边有个事，就是说，当我这个 Billman 的算子 B 派，然后我再把它做，就是我再 apply 到上面去的时候，它还是 B 派，也就是说，这个 Billman 的算子 apply 过去的时候，其实它就不会再动到它的那个 true 的 value。对，那但是这个什么 projected 的这个，对啊，这个 projected 的这个，我觉得还是不太能理解。对，但这个 PBE projected 的 Billman error 其实是，我觉得它里面应该算很重要的一个那个。Arrow 这样就是很重要的一个 update 的方法。他介绍了三个 update 的方法，其中两个是跟 function approximation 有关系，一个是 Billman 的那个方法，那一个就是 projected Billman Arrow 的那个方法这样。对，好，这边大家，你有去追他这一段的论文吗？我没有追，对，可能要再看一下。对对对，因为他这边书有一些东西其实是很新的。论文抓出来，所以这样遇到就是那某一段怎么看，他就写一点点怎么看，怎么看他们懂。哦，好。后来就是追他的论文，就比较豁然开朗。哦 ，OK， 好，我再去看看这一段的那个。因为他书有些新增的内容其实蛮新的，就是对，就可能就这一年刚发表的论文。对，他其实有讲说什么这些东西什么 cutting edge 啊，这个词，然后就是说很新的东西啊。对。那有提到说它主要的好处是会什么？就
就是说它 project 不知道。像 project 的好处，这个他没有讲，我可以下面会讲说，就是用这个 Bellman Arrow 的好处这样子，对到那个 TDE 的好处，对，但是这边就没有讲这样，我觉得就是知道有这个方法这样。好，那我就讲一下，那这边的话就是他刚刚讲的就是我现在 gradient descent， 我现在一样应该是写 semi gradient descent， 我用的是 Bellman Arrow， 原本我们那时候对那个 TDE Arrow 做嘛，这边还是 TDE Arrow。他现在介绍就是我这边用 TDL 做的话，就是出来的是这个东西。这个 B 的话就是我得到 state 的那个 policy， 不是 target policy 这样子。那这是一个 mean square 的 TDL。那如果我对这个 mean square TDL 在做就是 update 的话，我会得到这个事情。这边的话他有提到一件事，就是说实际上我是对这个的话不算是哦，对对，这边他这样写没错，他这是 gradient descent， 他不是 semi gradient descent， 他因为他现在对的那个 target 已经不是 value 了，他对的是这个 objective function 这样，那这个 object 对的是这个 delta t 啊，就是看一下，应该是这个，这个的话就是这个 td arrow 的 mean square 的 td arrow， 他现在对这个 mean square 的 td arrow 做就是 update。那所以它会多出，你这样就是把它算下来，它会多出后面这一项，跟前面的那个比起来，前面的只有这一项，到这边，那它现在会多出一个对这个八点做那个，对，做 gradient 这一项，对，那它就是等于在下一个的那个八点方圈做 gradient 这样，那这边的话是说，如果这样做的话，那等一下，对。好像说这样是可以 guarantee 说你一定会 converge 这样子，对，就是这个方法是比较相对于那个 semi gradient descent 比较好一点这样。然后后面的话，好，那这个的话，那但是这个的话，其实这个方法其实本身，因为它还是用 TDE 的方式，那这个的方法会遇到什么问题？就是它这边介绍一个非常简单的例子，就是这是一个 state A、state B、state C， 那从这里到这里。我们现在的目标都是要求 state A B C 的那个 value，state A B C 的 value。那从 A 到 B， 的 reward 是零，然后 B 到 final， 这是 final 的 state， 那它的 reward 也是，它的 reward 是一，这边过来 reward 是零，然后这边过来 reward 是零这样子。那这样子的话，那我们的 true value 其实就是 A 应该是二分之一，然后 B 是一 ，C 是零这样子，就是。对啊，出发就这样，因为我们是可以 exact 计算的嘛。但是如果用 TDE 的 optimization，optimize 出来的 value 会是这个二分之一、四分之三跟四分之一。那你他没有讲说这怎么做啦，就可能透过一些迭代。那总之就是你把这些值、这些 state， 我再丢回去，我有这个 state 的 value 嘛，我可以丢回去算 TDL。那我丢这一组 state 的那个算出来是16分之一。它的 TDL mean square TDL 是比较低的，那用这个来算的话，它是八分之一，它是比较高的，比这个还高的。但事实上它才是 true value， 所以这个东西就不扛，就是算出来就不对了。对，它没办法算出最小的那个，对，没办法算出就是最好的那个 true value 这样。对，这边的话应该再做技术，这应该就是那。就写的还蛮清楚的，怎么去算这个 TDL 这样，好，那所以他这边他没有算，不过他就是说我可以用这个 Bellman 的 Arrow， 如果把这个 Bellman Arrow 做 Objective 的话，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那这个 Bellman Arrow 的话差在哪里？差在可以看这个式子，你这边原本他是用一个这边原本是用这个东西去当这个，只有用这个，这个是一个 TD Arrow 的 mean square TD Arrow， 它用这个东西去当 objective。那现在 Bellman Arrow 的话，就是用这个 TD Arrow 的这个 TD Arrow 的期望值去当 objective 这样子。那
这个因为是用期望值的方式，那我这边没有写的，没有讲的，他这边书上也没有写很清楚啦。不过他就是可以解决这件事情了，对，但是可能要手算一下比较清楚，说为什么。不过我没有做这件事情，没有把它算过这样子。对，总之他是说可以解决这个问题，应该是这样子去做的话，可以得到，就可以得到这个值，再 for 这个答案 ，for 这个问题。上面会发生这个问题的关键原因是什么？嗯，会发生这个问题的关键原因是什么？我觉得是，就是，就笼统一点讲，就是这个 TD error 比较不好嘛，对不对？用 TD error 去估这个东西比较不好。那我觉得应该就是因为它又跟上面，如果用刚刚的那个例子来讲，也很像，就是说，当这些东西都比较没有 reward 的时候，然后就会比较容易出这个问题的。就是每个 state 在全自己选的时候没有 reward。所以现在这边 environment error 处理的也都是 policy 的问题，是不是？对，对，对对，主要都是 policy 的问题，就是一个 divergent。不过我觉得这样讲其实没有很好，就是说没有办法感受到为什么这个东西处理 policy 这么有用。那对，就是。那只是说，policy 没有 policy 就不需要做，就不需要做 policy 语言的 relation 嘛，对不对？还是你误解 policy 的意义了。对 ，policy 是有一个对 target policy， 对，跟一个 behavior policy。所以你还是要那 policy 是你的 data， 其实是 follow 你的 behavior policy。那你最后目标当然是 target policy。对。所以你是 follow behavior policy， 对不对？对。所以你在每步去做的时候，你还是需要做 behavior policy 的 evaluation。behavior policy 的 evaluation， 我就是针对 behavior policy 在做，在做计算，对对对。哦。对对对。OK。对，因为我其实他这样写，其实事实上我没有这个的 data， 我的 data 只有这个，我的 state 那些都是从这个。对。对这个。因为我刚才是查到一些。就你刚才说那个 我现在还没看懂。你说那个 project 的目的，他说 project 好像是要去使他那个 feature， 要去看他那个 feature 的意思。你 project 在某个空间之后，你可以让某个 feature 凸显出来这样子。我好像没有看到这样的，就是对对对，查没有看到。因为我就是对这个 project 在做什么事情，我没有。非常了解这样，对。不过这个还是他的 key 啊，这才是他这张想要讲的重点。这样，这个 Bellman Error 跟 Project Bellman Error 就重点没有搞清楚，但旁枝末节那些简单的都讲了一堆简单的东西。好，那大家就说这样子我把它这样做，因为是针对期望值在做，就可以去解决这个问题。我在想期望值的话，可能就是我会因为期望值的话，你是针对每个 state 去做这些事情。刚刚只对你有做 transition 的这个 state， 你第一次的 transition 是这些 state 嘛？那你第二次的 transition 是这些 state， 你可能只对针对这些 state 在做这个 TDLO 啊，做这个计算这样子。那如果你是用那个 Bellman 的话，可能做期望值就可以得到一些比较好的。对，好。那这边有讲到说，那为什么要 project Bellman error？ 他写到就是说，他其实是这个 error 是没有办法 learnable 的。那什么叫 learnable？ 那 learnable 的定义，原始的定义是说，你没办法，应该说不能 not learnable 的意思就是说，我没办法很有效的去学习它，我需要用很大量的资讯。就是采取是很大量的计算时间才能去学到这个东西，学到这些 policy。那他这边又把它写的更简单一点，这个红字就是他这边书上写的，就是说他其实是没办法从无穷大的 data 去学，就是你 data 已经给了很多了，你还是学不到东西，那他就是 not learnable 的东西。那他举的这个例子其实跟他讲的这句话的定义其实没有很大的关系。他讲的这个例子就是说，我今天我这个 NRP 就是马可夫 random precision 这个东西，那这边产生的 data 跟我这样的 precision 产生的 data 其实是 data distribution 其实是一样的，但是我的 Bellman 的那个 mean square 的 Bellman error 是不一样的。
就是我这边计算的是零，那这边因为是 exact 的嘛，那计算是零，那这边的话计算的是三分之二，那这两个是不一样的。那这不一样的话，那就是你一样的 data distribution， 但是有不一样的 Bellman error， 那这个东西是 non-learnable 的。然后下面有一张图去讲这个东西，就是假如说你同一个 distribution 呢，你就是你可以得到同一个呢，就是 learnable 的。但是如果你同一个像这个的话，你这个 NDP 这些 processing， 然后得到同一个 data distribution， 但是你却有不一样的 Bellman error， 因为你有不一样的 Bellman error， 你会得到不一样的 anomalies， 所以这个其实是不 learnable 的。那但是在 PBE 跟 TDE， 哦对，刚刚那个 PBE 它还有一个概念，就是说那个 Bellman error 其实是在一个exploitation， 一个它是一个 TD error 的 exploitation， 这样就是期望值。但是 PBE 的话，它是说 PBE 的角色比较像是 TDE 的角色，我就是有点像我把 Bellman error 这个东西 project 回 TDE 的角色，然后我就会得到 PBE 这样，但我其实看不太懂。听我讲，应该也听不太懂这样，就是好。那但是就是在否这个问题的话，这个 PBE 跟 TDE 是可以做的，然后可能就是直接拿这些，对啊，它是上面写都可以做的，对，好。然后那这边的话怎么做？就是它 anyway 它是经过一番的 project 计算之后得到这个东西啊。因为在书上有写，就有一些计算这样子，用刚刚那些 projected matrix 得下来的东西。那他这边得到这个东西，因为它是三个期望值相乘，所以没办法解。那他这边有一个 key， 就是他用了一个这个所谓的 vector， 然后去近似这两个东西。这边的 xt 我记得是 state， 对 ，xt 是 state 的那个值这样子，对，他去用这个 v 去近似这两个。那近似完之后，你可以得到这样子的一个的 form。然后就有这样子两个 form 这样子。他这边有没有说他 project 在什么地方？还是？没有，他只有说这个 project 就是我的目的，就是让他回到类似 TDE 的那个 space 这样子，但是他。对对对对，但是他其实没有写到那个，然后他等于是像是逆向的一个 project， 对，但这个 project 我其实 Bellman 的 error 他讲的比较清楚啊，这个 project Bellman error 讲的没有很清楚，这样我们真的要去看他的 paper 才知道。所以 V 要另外学，还是他可以直接算出来？你说哪个 V？ 你说这个 V 吗？对，这个 V 应该每一轮都要重新算。他每次 low 跟 delta 都变。对，我看一下啊。那他用这个近似的意思，我看一下这个。因为我知道你的意思，我在想说，他这个 v 是直接同。透过这个去算，还是其实它是当做一个 weight 去认的这样子。对，因为他如果写这样子的近似，就姑且先把这个东西当成，就是你可以用这样的去，对啊，这样怎么算？这样可能也，我猜他应该是用一个等于是用一个就是变参，就是一个值，然后去就是近似它，但这个值是可能是要。要认的怪怪的。所以 V 应该是认的东西，应该是一个东西去认的，对。
是用这个，他 B 是用这样去认出来的，就是说我去 minimize 这个东西，因为我希望我 B 会等于这个嘛，那我等于去 minimize 这个这一项，对，所以这边都是对这项，等于是对这项我一分这样。对，看起来是这样。谢谢。OK， 好。那接下来就看图文，就是简单来说，就是看起来是这个叫做，这其实 TDC 就是那个啦，就是讲的那个用 PPE， 用 projective 的，不用回去。刚刚这个问题是，就是刚刚那个会发散那个贝尔的 counter example 的问题，这样，如果你用这个的 arrow 去解的话，你就可以解出来，它这个 PD 就接近零这样子。OK， 好。然后这个刚刚讲两个，就是讲乱七八糟的东西，就是一个 Bellman 的 arrow， 然后对 Bellman arrow 就 objective 去解，那跟一个 projective 的 Bellman arrow 去解这样子。那现在这个的话，这个比较简单，这个我还是用，这边的话，它的 objective， 它没有动 objective， 我还是用 TDAO。但是我这边的话，我前面加了一些参数，我前面加了一个 NT， 然后这个 NT 是根据这个我的 important sampling 去做 update 的。对，那这个的话，这个 NT 的是说我今天想要强调，或是想要不要强调，我 reward 这些 state。那其实有点像，其实它是就是把 important sampling 在加强。我每次 important sampling 的话，我都在对这个东西，我在更强调某些 state， 在更不强调某些 state 这样子。对，那这样子的话，等于就是我不要去动最关键的这个 function approximation， 我去旁枝末节去对这个 important sampling 做一些手脚。对，这个事情应该蛮简单的，就是这个 NT 是这个 low T 是那个。low T 是 important sampling， 然后这边的话 initial 我就让它 initial 是零，然后这边的话 I 的话就是一个 arbitrary， 对，这边的话就等于我对这个 important sampling 这边有点像类似 momentum 啊那种的方式，然后对它做一些手脚这样子，对，那就是我让要强调的东西更强调，不强调的东西更不强调，对，就可以，对啊，就可以得到一个比较好的方法这样，对。Importance 它更新的目标是什么？就它是以什么目标在优化的？你说 important 吗？对，就是算。它其实没有，你说这个 end 是不是？它应该是每次只是 update 而已啦，因为你 end 的话，你这个 low T 是可以算的嘛？那你就是透过这个每次的 low T， 然后去算你的那个，那 low T 就是 important sample， 它就是等于是我不断的在。可能有一些动量吧，对，有一些类似动量的东西。那透过这个式子，我可以把要加强的东西加强，这样子也比较加强。加强什么？应该是加强 important sampling 的这个 weight。对，就是我看到这个式子，我的感觉就是把那个你有些 important 的东西把它更加强，这样子。对，就你可以想，你看你这样，你这一次的 important sampling。会跟你上一次的 important sampling 有关系啊，对对对对对，就是所以也就是说，你把上一次的 important sampling important 的东西，让它如果有再碰到，让它更 important 这样子，对，那你不 important 的东西就让它更不 important 这样。如果有点像是我每次在做的时候都去加强一下，就是把前面的东西拿来一个 moment 这样子把它做加强，那这个方法就比较简单一点，比较难以理解这样，对，那效果还不错。好，然后今天大概就主要就是他这篇其实讲了很多东西，但是他前面都是一些前情提要什么的，他主要就讲这三个方法，一个就是这个加强 important sampling， 然后另外两个就是刚刚两个 Bellman 的 arrow， 用 Bellman arrow 来做 function approximation， 然后回到最前面的话，他想解决的问题就是他的 remedy 就是 important sampling 跟 function approximation， 那他想要解决这种。比较容易 divergent 的那个方法，就是用这两个方式去解决这样子。对，好，就是动这两个方法。我刚才有点跟上，所以请问
TD 跟 VE 是要处理的问题是等价的吗？对，你可以想象 VE 是我要做的事情，我要想办法让那个。这个是我最终的目标了 ，V 是我最终的目标。我希望让我得到的这个 plus 就是这个 function 这个 value 的 function 跟我的真实的 true value 越像越好。对，那 TD 跟 VE 啊什么的都只是一个 objective 一个东西，一个算是目标函数，然后我要把这个目标函数降低，这样，因为我没有办法直接去得到这个的目标函数啊。对，所以他们两个降低最后的目标都是要处理让它 VE 最小。对，目标都是让 VE， 所以你可以看到这边的话，也都是我这样在做这个 PPE 的话，我也是希望让这个 VE 越小越好这样子。对，所以在数学上两者等价，所以你刚才说做了 PPE 回去，数学上这个 VE 你做了 VE 做 project 回去，它就变成 TD。你应该是这样说的，是不是？你说。你是说这一个吗？这边，你是说 B 一？对，看这张图片。B 一 project 回去就变成 NTD 类似，是。对，它有一个 project 的那个，我怎么讲？就是这是一个 project 的那个东西这样子。那如果我不断的 project PD， 就是我不断的做这个算子到这个上面去，最后它。会得到一个新的 state 吗？就是他会去那个 TDE 的那个空间这样子啊。他应该是那个 Bellman 那个 Bellman error vector 是一个有这个方向，应该它这不算 y 方向，反正就是有一个垂直方向的一个那个量，然后他往那个平面，那个平面是 W 一跟2的平面，去。投影那个平面，对，你说 对啊，就是投影到这个原本这个 W 一二这个平面嘛，对不对？那个高度就是 V 一吧。嗯。哦，那个高度就是 V 一。就我那时候理解，就是说它这个东西应该是一个，对啊，如果你把它做过去的话，它会有另外一个方向的分量嘛，这个 Bellman 的那个 error。对，因为。意义上，物理意义上也不太一样，一个是 expectation 嘛，一个就是实际的值这样。TD 是把 V 里面的那一个 VW 选一种特殊的选法而已。可以这么说，可以这么说吗？就只是把 VW 选成。好像也不简单，好像也不是这样讲，因为 TD 的话就只是说我找一个值，然后让它去 minimize。因为你的 V 你的那个 VW 还是一样的、啊、，always 就是这个 VW 啊，你也可以把这个东西放在这边啊，你也是 VSTWT， 只是说你要解这个问题，你需要找一个东西去做 minimize 嘛，可是对，你要找一个东西做 minimize， 因为你可以想象，你如果把这个东西直接把它放过来这边，那你 V 派是什么？你不知道，你根本不知道 V 派是什么，你怎么样把它做 minimize 这样？对，所以你一定要找一个东西，我找一个能 minimize 的东西去把它 minimize， 然后 minimize， 但是我这个 minimize 我又希望得到这样子的结果，这样。对，反正我就找一堆 error， 那这些 error 都是 function department， 就是一些我想要的 objective， 那我透过 minimize 这些 objective， 然后我得到我想要的，就是让我的 value and error 也最小，这样。你要不要反过来就说，那个前面那两项就是 TD 前面两个是比较像 B 派的逻辑，然后后面那个就是 TD 的后面那一项其实是 BW。你说这个是 B 派的估计，就用平方嘛，所以那个没有差。也不能这样讲，因为你 B 派就是你这个东西是全资讯嘛，就是你。这个东西到这个东西的某一个 state 到某一个 state 的 reward 这样子，对，那 V 派是你可以想 V 派应该是两个 state 的 value 这样子，那这个 RT 加应该就是两个 state 的 value 相减对吗？也不太对，就是它的 reward 啦，就是你从这个 state 全进去到另外 state 的 reward， 但这个 reward 一定到最后会跟你的每一个你这个出 value 会有关系这样。V 派比较像你真的玩下去的时候，你整个的 value 的期望值，
那因为我们那个期望值不可能算出来，要么就 Monte Carlo， 要么就 TD。所以你先，他现在感觉上就玩一步，真实的只是 R， 然后就那个去猜后面的那期望值，所以会不会是 V 拍比较像是前面那两个部分，就是 TD 的前面那两个，那 VW 是 VW， 就是原来那个 stay， 就是 W 就是自己参数。我在你这个也比较像是这个意思吗？对啦，如果你要讲那个物理，感觉上有点像是这件事情啊，但是好像也不能就这样讲，好像又怪怪的，对。但是你说那种感觉上的确是这样子，反正就是找一个他可以去学嘛，这是 TDL 的方式，这样就是我走一步，然后得到那这个 R 就是这个 R 应该是最接近这个 B 拍的，因为它是真的是一个 R。对对，他就是对对对，我就是看到这个东西，只是说因为我不知道 V 拍是什么，我不知道每个 state 的 value 是什么，那我就是透过这种会 state 到 state 的 transition 这个东西去学你的 state 到底是什么东西 ，state 的 value 它是什么东西这样子。对，好，还有什么可以帮忙厘清的？PPE 什么之类的，或是因为其实我就是也没有非常理解这个一些 Bellman 的跟尤其那个 Projecty 的 Bellman Error， 其实我真不太看太懂这样。我再把投影片扫过去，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大家有其他问题吗？可能大家几乎今天都没有你读的熟啊，如果读的没有非常的不熟啊。对，到后面其实因为这本书有连续性，所以如果前面已经拉掉，后面就其实蛮辛苦。有什么问题吗？再把投影片扫过一次。有问题的话就是，我没有问你，我今天就谢谢志勋。你问什么？给你。我觉得像刚刚玩电动那个，就像 Equity 那个是前一阵子 Stay Up 啊，然后其他的几种我们自己跑得动，就是比如说买个 A08， 还是那就是那种很多计算资源才能。你说这个东西对不对？对。A3C 的话，它就是。他这边都是号称说你每个 actor 都不需要很多的 actor， 甚至 actor 不需要 GPU 去玩，需不需要评价 actor 的话，对啊对啊，你可能就是用 CPU 去玩就可以了，对对对，就是用不断的用 CPU 去玩，然后玩得到的那些东西再丢给 learner 再挂 GPU， 然后你 learner 的话就 GPU 去做全理这些事情，这样那你 actor 只要负责去玩就好了。对，像你去玩的话，你就是你需要是 CPU 不是 GPU 啊。像右边那种表里面的任何一个，从第二个、第三个以下这些，随便一个，就是普通这些学校的实验室，不要太大的，就是两片 GPU 这样的玩得起来，学得起来。你说 Implant 还是 A3C？ 就不太懂。右边这个是，因为这些都一样的啦 ，Implant 这些都一样，都、就是在讲这件事情。Implant 都一样，然后 A3C 是另外一个这样。就包含多少计算资源？这些其实有多颗 CPU， 其实反而是要多颗 CPU 才能做这些事情。如果多颗 CPU， 其实就可以玩得动。对对对，他就是讲说我在 actor， 我不要我在学的时候，对，所以这边的话，你可以想每个 learner 要挂一个 GPU， 真的去做那些学习的动作这样。对，我可以随便讲，像右边这个的话，就是挂两台 PC， 然后大概都要有个 GPU。然后大概每个，随便讲，就是每个 PC 他自己可能有个需要集合这样子就可以了。可以用看，对。你可以想到这个 learner 他就是在 training 嘛，那 actor 就是只在做 inference，对，只是 inference。那 inference 的话，你就算没有 GPU， 其实也不会太慢。当然大家都挂 GPU 当然最好啊，那 Google 都这样搞，但我们不是 Google， 所以。大概就是这样。刚刚问那个 infective
PD 的问题，我之前有找到个投影片，那我一时太时间太久，其实又有点忘记了，那我找到再把它贴出来。那投影片其实那部分解释的蛮清楚。哦，好好。啊，前面其实第九章有一个小节也是在讲这个，但是它那个是只提到其中一部分。嗯。我再找找看，因为我记得有存照在来 iPad 上，那一直找不到。好吧，那没有其他的问题。好，如果没有，我们今天就谢谢赤军。交给 Richard。